手的伤口，你的不同，你犯的错。我们是什么？畜生吗？我们是牲口吗？你们没有孩子吗？都不必隐藏，你破旧的玩偶，你的这个世界只有一种病，它叫不自由和穷。我们现在全占了。他们说要带着光驯服每一头怪兽。他们说要放下你的手，没有人管。没有主位，没有选票。为何孤独不可光荣？人只有不完美，值得歌颂。我能好完结了。把天门打开，把门打开！我求求你们了，我求求你们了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。吴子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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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吴子良。算英雄，不做奴才，做奴隶。不要谎言，要尊严。不要谎言，要尊严。不要文革，要改革。不要文革，要改革。不要领袖，要选票。不要领袖，要选票。他们说要解了你的框，就像擦掉了污垢。基于处罚了以后，要影响你的三代。这是我最后一代罪人。你们良心不存吗？今天死了多少人？今天我们有一些有昏死的，那边已经没呼吸心跳了呀。我只能看到你们这些人民群众。受不了了！你算的不算英雄？打倒共产党！打倒习近平！打倒共产党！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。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看不命运落枪。爱你和我那么像，却不同一样。骏马黑马，这褴褛的披风。共产党，战马，共产党。最卑微的梦，直到黑夜中的无边云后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